最近学习压力好大，我书都看不进去，晚上睡都睡不着。不要忧虑，明天自有明天的难处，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。耶稣，我觉得我现在长得好丑啊，我就想变得漂亮点，你能不能帮帮我呀？妇女美貌而无见识，如同金环戴在猪鼻上，艳丽是虚假的，美容是虚浮的，唯敬畏耶和华的妇女必得称赞。小汪，小汪，我们很长时间没有一起灵修了，小汪。你似乎很喜欢跟图表打交道，那我就用图表给你讲个故事吧。这条线是我们认识的时间，这条线是我们对彼此倾注的感情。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相遇时候的情景吗？当你还在母腹的时候，我便将我的爱赐福于你了。这是我之后的每一天，我的爱都与你同在。当时的你总是把我放在首位，每次当你遇到困难，你都会举目上帝寻求帮助。我还记得当时你常常省出时间参与教会的服事。愿主的话常存你我心中，直到永远，阿们。接下来是家事汇报，下一周哪位弟兄姊妹有感动可以来带敬拜的呢？我来，我来。你从来不会让我等你，每天的 QT 和灵修总是让我期待你未来属灵生命的成长。然后高考来了，你对我说，还是明天再看吧。没有失去希望，我仍然以同样的爱爱你，我依旧在这里等你。然而随着大学与就业的忙碌，你似乎也把一周一次与我聚会见面的时间也夺去了。我一直在忙学业工作，而且注册会计师证真的很重要，并且我的室友都说教会太无趣太虚浮了，还不如跳舞玩游戏呢。然后随着生活压力的增大，你开始走得越来越远。
历到了生活上的忙碌，你也不再在我们之前的祷告当中去寻求平安。看着你被魔鬼欺骗，我们的关系变得越来越差，我真的好担心。曾经的我如鹿渴慕溪水一般，切切渴慕神的话语，渴慕与神亲近相交。但不知从何时开始，我渐渐地失去了在神面前的那份真心。我与神渐行渐远，在世俗的灯红酒绿中找寻爱与平安，却始终感觉自己是个四处漂泊的浪子，掩饰着心灵深处的无助与空虚。独自一人站在车水马龙的街道，行人熙熙攘攘，却没有谁会关注擦肩而过的那个灵魂。思虑甚多，便感觉人的爱是何等的有限与渺小，但回首才发现，那份亘古不变的爱与平安，其实就在起初的那份信仰里。神的爱始终如一，从未改变，他在等待，等那迷失的儿女回来。我不要再拒绝神的呼召，要重得那活泼的生命。那么现在，你的选择是？用我想象的纪念，完全夺了你的心。不喜欢那种很端正的词，我就喜欢都可以有点不一样。是你专属的花园。